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大柳说说。今天我们来聊一聊国内各大银行同时宣布暂停贵金属交易开户这个消息。现在说这个消息也许晚了2天，本来是没有打算说这个话题的，因为我记得在7月底，大概是7月26号，我曾经做过一期关于黄金的节目，当时黄金的价格已经涨到每盎司1900美元以上了。我在节目里面观点是这样的啊，这一次的黄金牛市很不寻常，因为什么呢？伴随的是其他资产的齐齐上涨，就是各路资产都在上涨，这种现象呢不是属于太常见的。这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由于疫情的影响，大资本没有地方去，投哪赔，所以呢就把一些认为比较保值的产品呢价格往上推，当然包括黄金。最后会有一个什么结果呢？我记得曾经说过这么一句：大概率散户接盘。到现在好几个月了，我仍然坚持这个观点啊。事实上我们看也正是这样，随着经济形势的进一步明朗，疫苗已经出来了，拜登也确认当选美国总统了，大资本呢有了新的投放地点之后呢，黄金自然而然也就回落了。今天呢，咱们做这期节目主要是为了回答一些粉丝朋友的提问啊，就是这一次各大银行齐齐宣布暂停贵金属交易新开户。很多朋友就觉得奇怪，为什么消息会这么突然，而且这么统一？是不是发生了什么事情？有没有什么阴谋论？在这里说一下我个人的观点啊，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正常的事，没有发生什么事，更不可能有阴谋论。其实这个事情呢，它是前面是有铺垫的。我记得在7月30号，工商银行就已经发出公告了，说暂停铂金和钯金的新开仓。已经持仓的你可以平仓，但是想开一个新仓不行。当时呢没有引起太多人的注意啊，因为毕竟铂金和钯金是一个小的交易品种。上个星期发生了一个事情，北京的一个客户啊炒黄金，1000万的本金赔了700万，客户就不愿意啊，投诉银行啊，已经投诉到监管层了。其实我觉得投诉也没什么用啊，投资失败，银行也没有太大的责任。有些朋友可能觉得怎么会赔这么多呢？黄金交易啊，它是加杠杆的，11块钱的本金就可以买100块钱的黄金，基本上1比10的杠杆了。黄金市场往下下跌7%，本金就会损失70%。黄金从最高点2078吧，到现在是1700多，已经下跌了10%几了。如果不知道止损的话，没赔完就不错。再加上很多人都知道啊，上半年4月份有一个原油宝的事件，闹得沸沸扬扬，全国轰动。这么多因素累积起来呀，监管层一看还是尽量避免一些风险的发生吧，干脆口头指示停了得了。肯定会有监管层的口头指示的，要不然不会这么急。其实说起咱们中国的投资者呀，真是不容易。这几年风波不断，15年大家都知道股灾啊，很多中产阶级一夜归零。17年呢，很多人跟风买房子买到高点了。这2年 P2P 是不断的暴雷，很多人损失惨重。有些老老实实的人开个厂做个小生意，今年又赶上疫情，赔得一塌糊涂。刚才我们说了，黄金现在从高点往下跌了10%几了，可能有一些新韭菜呢想进去抄个底，干脆你也别抄底了，消停点吧，直接停了得了。我认为就是这么简单，没有别的原因。但是有一点我想单独说一下啊，就是网上有一些解释我也看了，觉得有点牵强啊，咱们说一点不同的意见。有一种解释方法是这样的，说银行的黄金产品有很多是银行和客户在玩对手盘，就是我在银行买的黄金呢，不管是买涨还是卖空，这些单子并没有直接下到上海黄金交易所，而是在银行的系统里边空转。如果说我赔了，银行就挣了；如果说我挣了，银行就赔了。这银行肯定担风险。有些朋友还说现在债券不断的暴雷，银行的坏账率不断提高，银行在玩这玩意儿，在玩这个东西啊，无端的多增加风险，干脆把它停了，避免银行增加风险。这个说法呢，我是不赞同的。其实这种说法从哪儿来？我认为应该是跟上半年的原油宝事件分不开关系啊。原油宝这个投资品种啊，你要说银行和客户玩对手盘，这还是有可能的，因为我们知道国际原油期货市场下单的最小单位是1000桶原油一手，
没有1000桶你就开不了单。但是我们在银行买原油宝的时候，很多人1桶就可以买，对吧？1桶10桶都可以买。你下个1桶10桶的单，你说银行怎么把你的单子拿到国际期货市场上去开仓呢？不可能的。所以银行和客户在原油宝上玩对手盘，这是说得过去的。但是黄金就说不过去了。黄金一手1000克，银行完全可以拿到上金所去给你开单，没有这个必要。他挣你个服务费，旱涝保收的，这不香吗？另外呢，我们还可以看一下上海黄金交易所的官网。在做这个节目之前呢，我专门打开官网查了一下，里边可以查到周成交报告和月成交报告。拿周成交报告来举例子啊，咱们就单独说一个品种，就是万足金的 TD， 它的代理的交易额每个星期大概是400多亿、500亿，这个成交额已经说得过去了。注意，这个成交额只是其中的一个品种，而且呢还只是代理的成交额。什么是代理呢？我们从银行 APP 上，从一些第三方的 APP 上，比如说东方财富啊、同花顺呐，这些 APP 上买黄金 TD， 这种行为就叫代理，还不包括上交所自营的。如果说银行跟客户玩对手盘的话，是不可能有这么大的成交量的。这是额外说了一点。其实呢，人都是很奇怪的。以前你让他玩，可能有很多人还不玩。现在把路子给断了，不再新开仓了，反而有很多人惦记起来了。你越不让他开户，他越想开户玩一玩。接下来我们就对一些新人朋友啊，就是不怎么接触黄金买卖的朋友说一下，该注意一点什么。老的投资者就可以不再往下听了，反正这事跟您也没有什么关系。在咱们中国大陆内地，我们的投资者要想投资一个黄金，其实呢就2个途径。一个途径是我们到珠宝店、到银行去买实物黄金或者是纸黄金啊，买个金条什么的。另一种途径呢就是黄金期货。可能很多朋友也听说过炒现货黄金、炒现货白银的，这个我建议大家不要相信啊。中国境内炒现货黄金和白银只有一个地方是正规的，那就是香港。香港的金银业贸易场。如果说你可以到香港找一个老字号的平台去开个户头，另外自己呢有境外的资金账户，那没问题，可以放心的炒。中国内地，如果说有朋友跟你说我介绍一个国内的平台可以炒黄金白银，直接把它拉黑就行了。中国内地的现货黄金白银基本上都是骗子。那有没有真的和香港的金银业交易所有关系可以炒黄金白银呢？也有，但是要提醒大家一点啊，在咱们内地这种行为是不受法律保护的，一旦有了纠纷你说不清楚。所以我建议大家只要但凡在内地听见以人民币计价炒现货黄金白银的，一概把它当成骗子就行了。刚才我们也说了啊，咱们买卖黄金就2个途径，一个是实物黄金和纸黄金，这2点我就不说了，咱们单独说一下黄金期货。黄金期货呢其实分成2个部分，第一类那就是纯粹的黄金期货，这一块跟咱们老百姓其实没太大关系，它主要是黄金的生产企业还有消费企业，某个珠宝公司啊，他们呢为了避免远期价格的波动，在期货市场做一个套利保值。比如说我是一个珠宝店，未来我害怕黄金上涨我的成本就高了嘛，于是呢我就在期货市场买涨。如果说黄金真涨了，那我在期货市场能挣钱，抵消一部分我的成本。对于黄金企业来说呢，他害怕黄金下跌，对吧？那么他就在期货市场卖空。如果黄金真的下跌了，这边的生产肯定是收不到那么多的营业额了，但是在期货市场由于卖空，它能挣一笔钱，这叫对冲，跟咱们老百姓没什么关系。那么我们所从事的黄金投资品种啊，包括白银，其实投资的叫黄金 TD。TD 什么意思呢？ T trade 交易的意思， D 是 delay 延期，就是我们投资的黄金 TD 啊，它也是黄金期货的一种，但是可以无限持仓。期货我们知道它有交割日的，到交割日之前你如果不平仓，那就必须得交割了。但是黄金 TD 不用交割，你可以一直持有，无非是交一点展期费就行了。展期费呢可能是1/1000左右吧，我也不太清楚。咱们投资的品种就是黄金 TD。这一次银行宣布暂停贵金属交易账户的开户，
那就是把新韭菜拒之门外，不让那些新韭菜来从事黄金 TD 和白银 TD 的交易了。有些朋友就觉得银行这个窗户关闭了，有没有别的投资平台也可以投资黄金的？当然也有第三方的啊。怎样去鉴别呢？一会儿我们再讲。首先我认为吧，银行关闭新开户或者未来把这一块业务取消，我觉得也是正常的。因为银行在我们的心目中呢，首先是代表着稳健啊，把钱存到银行大家都是放心的。但是对于一些银行的理财产品，特别是贵金属交易，确实风险太高了，有点不符合银行的形象。所以银行慢慢退出呢，应该也不奇怪啊，或者单独成立一个别的金融部门去操作，也是说得过去了。有些朋友说了，如果我想找第三方平台去做黄金 TD 和白银 TD， 怎么去鉴别这个平台是否正规呢？其实有一个比较简单的办法，就是你去找一个朋友，他已经有黄金 TD 的交易资格了，让他去新的平台开个户。如果说他能开成户，那这个平台一定是假的。如果说他开不了，这个平台就是真的。因为什么呢？每一个人的身份证在上交所只能开一个户头。另外呢，所有能够从事这种交易的平台一定是上海黄金交易所的会员，大家在网上注意查一下就行了。最后咱们简单的来说一下投资黄金的一些基本理念吧，供大家参考。咱们国家一般一个家庭月收入1-2万、2-3万，基本上绝大多数家庭应该都在这个收入线以下。像我们这种小老百姓啊，我觉得投资黄金确实没有太大的必要。有些朋友家产比较丰厚，投资黄金呢作为一个备选，这肯定是无可厚非的啊，因为我们都知道鸡蛋不能放在一个篮子里边嘛。黄金有一个最大的特点，它是任何时候都会有价值。有些朋友就说了，我投资黄金想要抵抗一下通货膨胀，这个观点很多人都有啊。我以前做节目曾经说过，黄金是不抵抗通货膨胀的。越是国泰民安经济发展的时候，黄金越不抵抗通货膨胀。黄金抵抗的是恶性通货膨胀。到什么时候？兵荒马乱、社会混乱的时候，你说我有现金，我有房产，我有股票，我有债券，有什么都不管用，只有黄金最值钱啊！所以说，有钱的家庭想要配置一些黄金作为不时之需，这个想法可以理解啊。但是，一般像这种配置呢，你配置一点实物黄金、金条、纸黄金啊，这都可以。期货呢 ，TD 这种产品，它毕竟成本比较高。还有一些朋友说了，我投资黄金想要挣个快钱，因为今年这个黄金涨势啊太喜人了，我都错过这一波了，下一波不能错过。有这种想法的朋友，劝你慎重。黄金这个投资品种是一个长周期，它的周期有可能比股市的牛熊还要长，很长一段时间呢，可能都是一种沉寂的状态，但是有可能在一段时间会起来。从长远来说，投资黄金它是不可能赔钱的。黄金和任何资产都不一样，从长远看它会越来越值钱。现在黄金1700，未来涨到2500有可能，涨到5000有可能，甚至涨到1万也是很现实，涨到10万也是很现实。但是需要耗多长时间能够涨到，这个真不知道，中间的起伏估计你受不了。另外呢，在国内做黄金呢，其实弊端也是很多的。刚才我们说了，国内做黄金，你只有做黄金 TD 这么一个途径，真正去玩黄金的都是在香港玩的伦敦金，那个地方对接的直接是国际市场。国内玩黄金有什么弊端呢？我简单的给大家举一个例子，朋友们就知道了啊。比如说，现在黄金1盎司对美元是1000，我打比方啊，1000美元1盎司黄金。现在美元和人民币什么比价呢？1:7。我如果想买1盎司黄金，我是不是得花7000元人民币啊？等到过了半年，黄金涨了，涨到1100美元了，你看着我挣了100美元是吧？但是国内的黄金是以人民币计价的，这时候人民币也升值了，升值到1:6。那么我们算算账啊，你把黄金卖了1100美元，兑换成人民币6600人民币，你买的时候7000，卖的时候6600，你还赔钱了。黄金涨了100美元，你反而赔了400，这就是国内。
国内的黄金市场其实你要是做快钱的话，它没有任何优势。真是想投资黄金的，就趁着黄金在低潮的时候定投一部分，慢慢投，等到再过个几年有一个高峰，你可能会获得一点收益啊。但是你想让黄金挣点快钱，这种想法趁早不要有。今天关于黄金还有银行关闭贵金属交易账户银行暂停贵金属开户这个话题呢，我们就聊这么多吧。感谢大家收看，下期节目再见。